512那天，我住在三楼，正在上课。我们房子总共是四层，然后整个从四层直接坍塌为平地，然后我被埋在废墟里面。我因为受伤的比较轻，然后就被转移到了那个浙江省人民医院骨科救治，在那里待了几个月的时间，所以对那边产生了感情。我就觉得我们应该从悲痛中走出来，因为我们也接受到了全国世界各地的关爱，然后我们重建的时候上海也支援了我们，然后浙江的医疗队也去当地，我们当地那边参与了救治，还有搭建了医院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些就是实实在在做的事情为我们帮助了很多，所以我就想也想为浙江献一份力。因为这个转折点，到2014年，我从四川我们医学院出来，然后就来这里实习了。实习到2015年，在这里工作。现在家安在杭州这边，是因为感觉这边的杭州的就叔叔阿姨们，他们都包容性蛮强的，然后也很鼓励我们年轻人应该去打拼。然后我觉得我家里人也比较支持我做护理，